大家好，我是 Terry。接着我们来做得分计算及音效的部分。在 main 下新增一个 timer 的子节点，这个用来控制得分后重新发球的部分。再新增一个子节点 Audio Stream Player 2D。我习惯会把 timer 的节点往上移。接着我们来新增 main 的脚本。新增一个变数 score， 初始值是0，用来放 player 跟 CPU 的分数用。然后把 timer timeout 的讯号拉进来，连接到 main 的脚本，执行 ball 脚本里的 new ball 函式。勾选 timer 属性里的 one shot。这样 timer timeout 下的程式就只会执行一次。接着我们在 main 脚本的 ready 下，执行 ball 脚本中的 new ball 函式，就会开始发球了。这里已经执行了 new ball， 所以我们就把 ball 脚本中 ready 下面的 new ball 改成备注。存档后来测试一下，太快了，来不及反应。自动发球的部分解决了，接下来就是得分计算的部分。没接到球的话，对手就得1分。我们回到 main 的脚本下，点一下左边 score right 的节点，然后把 body enter 的讯号连接到 main 来。把 score 中第一个值的增量设定为1， 0是清单中第一个元件的意思。设定它场景中 score 底线 player 这个标签的文字。反斜线 n 是换行，加号是连接处。label 只能显示字串的类型，这里用 str 来转换。把 score 的第一项转换成字串。先看一下这个的意思。这个是指它场景下 score 底线 player 这个标签的意思。设定这个标签的文字之后，我们让它重新显示一次。这里用 show。得分之后，我们要启动一下计时器。计时器里有 new ball。这样子球就会回到初始状态下 ，player 玩家得分就完成了。接下来做 CPU 得分的部分，这次连接 score 底线 left 的 body enter 讯号，复制前面的程式码，贴过来，对齐，改一下对应的资料。这里的 score 1指的是清单中的第2项，标签要显示的文字也改一下。对应的标签节点也要改一下。这样就完成得分的部分了。存档后试一下效果。没接到球，电脑得分。我试一下能不能得分。玩家得分。这样游戏就可以正常的进行了。接下来，我们把背景音乐跟撞击音效加上。我们点一下 Audio Stream Player 2D， 在属性这里载入我们准备好的背景音乐。这里可以调声音大小。然后，我们希望让背景音乐循环播放，却发现这里的 Loop 的选项不能选。我们点一下右边的下拉箭头，设为独立。这样就可以开启 Loop 循环播放。接着，我们打开 Ball 的场景，一样新增 Audio Stream Player 2D 的子节点，在属性这里载入准备好的音效。
切换到 Ball 的脚本。在判断碰撞反弹这里，加入音效播放。撞到墙壁的时候也要播放音效，这样就完成了。回到 Main 场景，储存档案，就可以开始玩了。好的，这一支影片就介绍到这里，我是 Terry， 我们下支影片见。